级汽车。以物换物。哇，今年的旧物交换市场看起来好热闹呀。不知道会发现什么好东西，我们去逛逛吧。妮娜，来和我交换吧。嗨，酷宝。这些是什么呀？这都是我平时挖到的宝贝，每一个都很珍贵。可是这个帽子都破了。瞧我发现了什么，这顶帽子真是太完美了。我能用这把梳子和你交换吗？虽然我没有头发，但我喜欢你的梳子，成交。旧物交换市场果然很有趣。妮娜，我们刚才用无人机换了一个小飞碟，你有什么想要的吗？我还想再看看。那是，哇，是我最喜欢的怪兽漫画。胖嘟嘟，我要和你交换，你想要什么？气球、眼镜、帽子，还是小喇叭？这些我都不需要，我想要蛋糕。蛋糕。妮娜，你可以去找美食车亚米，他一定有很多蛋糕。对呀，妮娜，你要快一点哦，不然我就和别人交换了。我现在就去。贝勒虎，快帮我升级吧。好吧。出租车妮娜，请准备。我准备好了，超级汽车变身。今天的惊喜道具是幸运风扇。哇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马上就好，做好了没有？哦，走了。做蛋糕没有奶油，需要新鲜的牛奶。不就是牛奶吗？我去去就来。打着轮，蹦蹦跳跳，牛奶马上就找到。装满了吗？没有没有。装满了吗？哦，糟了，大奶牛肚子饿了，猫猫猫猫想吃草，奶牛饿了挤不出奶。看来想要牛奶，必须先找到青草。打车轮，蹦蹦跳跳，找呀找呀找不到，青草在哪里？跟我来吧，青草在哪里？哦，糟了，乌云飘，遮住阳光，麦子没法晒太阳。马上就好，牛奶做蛋糕马上就好，大车轮蹦蹦跳跳，终点马上到达了。胖嘟
赶快给你了。太棒了，浇灌春高。